这还是过年在家没事儿，研究弄一套围炉煮茶的工具。在网上买了一个这种侧把的罐罐壶，配的有一个木质的壶盖，这个壶盖有点像以前水缸上的木盖。这把壶的材质是陶瓷的，可以直接放在火上烧，颜色是比较复古的渐变棕色，把上还缠了麻绳防烫。壶有了，下面打开炉子看一下。也在网上看了很多炉子，最终选了这种跟壶一样的炭炉，都是粗陶材质。这是隔灰层，放在炉子中间，上面放炭，下面可以漏灰。买的这个炉子是超大号的，口径是25厘米，高是15.5。赠送的有一个不锈钢烤网，还有炉架。烤网的口径是26厘米，炉架的口径是30厘米。把炉子坐在上面，防止磕碰。然后把这个隔层放进去，正好中间有一个腰线，正好把它放进去。有了这个，一是漏灰方便，二是增加透气性，燃烧更充分。把烤网再放到最上面，壶放到烤网上，边上可以再烤点别的东西。工具齐了，炭也到了，是无烟速燃的果木炭。先煮一壶试试。我用的是枸杞、龙眼、黄冰糖，还有山楂干，想再加点红枣，没找着。把这几样洗干净，加入壶里边。正好买的小米净饮机，头天刚装好，正好煮茶可以用上。先把炭点上，头一次用，不知道用多少炭合适，也不知道这炭能烧多长时间，先试验一下。用火机点有点慢，比较费打火机。最后在气灶上烧着以后，再放到炉子里。这把壶是750毫升的，我不喜欢用太小的，要不然煮一壶还没喝呢就没了，太费事儿。炭点着以后，感觉上火有点慢，又加了2块，4块兑1块，要不然火有点小，想煮开还是有点慢。等火上来的间隙，切了点羊肉片，因为一会儿火上来，火面比较大，只煮一壶茶有点浪费，把边上这些空闲地方可以利用上。正好也试一下，看看烤羊肉怎么样。这会儿火上来了，羊肉受热，开始变色了，感觉能烤熟。现在围炉煮茶比较流行，现今社会生活节奏比较快，围炉让生活慢下来。围在火炉旁，煮上一壶茶，烤上坚果零食，烤个烧烤，涮个火锅，跟朋友聊聊天，享受这个冬天。有关初冬的美好回忆，尽在温暖的香茗中。